很多花友养多肉呢，可能都会遇到过这种情况，大家看到没有，高高瘦瘦的出现土长。那么平时由于我们浇水过多，或者是环境过阴，或者是使用氮肥太多引起的。那么为了快速简单解决这种问题呢，我们可以直接使用这种多肉专用型的矮胖素，拿来给它喷一喷就可以了。这种矮胖素呢，可以抑制它土长，同时呢，使用起来非常的方便，拿起来就可以用。前三次我们只要10天给它喷一次就可以了，一个月之后我们只需要一个月给它喷洒一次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养护的多肉就不会出现这种问题。使用方法非常简单，非常方便，而且呢，它又可以辅助多肉上色。那么我们只要坚持给它用一段时间，到了秋季就会发现自己的多肉又漂亮又不会出现土长了。好了，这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